睡觉时间到了，躺在床上，左边右边翻来翻去，要睡哪一边才对身体好？网络上流传这段教学影片。 朝右侧卧睡适合心脏及肝脏不好的人。身体朝右侧睡可以保护心脏，原来是因为心脏在左边，往右睡可以避免压迫，减轻负担，同时也能护肝吗？有心脏衰竭以及心脏肥大的问题，我们会建议他右侧睡。肺部不好的人躺平睡，传闻可以护肺，但是容易打呼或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千万不要躺平睡。如果是朝左边睡，可以护胃，尤其睡前吃太多，胃食道逆流。 可以改善症状。左侧睡的姿势比较会容易让食物停留在胃里面。还有的人习惯双手抱在胸口，这个动作很母汤，可能容易做噩梦。国外有医学研究好睡妙招，竟然是盖厚棉被，重量大约是体重的7%到12%，或是盖7公斤重棉被，这样褪黑激素增加30%就能更好睡。这个目前是小规模的研究，而且只有局限在欧美。睡眠姿势小动作，但关乎身体健康。护心向右躺，护胃向左躺。打呼跟呼吸中止症不能平躺睡，但想要睡得好，可以换重棉被试试看，一觉到天亮更有精神。记者叶正宇、王书宏高雄报道。 我是李玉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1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，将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